逛菜场偶遇了童年老式面包摊，还有老式糕点种类超级多。你好，有那个吗？这个怎么卖呀6块钱一个。来一个这个味道，再来一个这个味道的。这个是也是6块钱吗？哎，那个是12块钱。12块钱。哎，那里面全部是无酸鲜米。啊，那来一个这个。前面这个是有味道的吗？是的，这都是草莓的、哈密瓜的，还有巧克力的、香芋的。这怎么卖呀？这个4块钱一个。啊，来一个香芋的，好的。然后一个哈密瓜的。哇，你这吃的好多呀。前面那个卷卷也是怎么卖呀？那个也是4块钱一个。也是4块钱一个。那就来一个，那个紫色的是什么味呀？紫色的它是蓝莓味的。啊，来个蓝莓味的。好。这个是什么？那个是番茄口味。这个也4块钱啊？对。啊，那来一个这个吧。这个是什么？蜜饯吗？这个是？不是蜜饯，这是那个干果。干果。尝一下。干炒做的。我称这个小饼吧，这小饼怎么卖？这价格都一样吗？价格一样，可以给你配上点。啊，那这个稍微称一点，少点。啊，对。然后这个稍微来点。好的。这个来一点。这个来一点。少点。拿心。面包来点。好的。那这个来个一块儿。好的。这个来一个，这个也来一个，小贝来一个，这个酥拿个2个。好的。这什么味的酥啊？这是椒盐的哈。啊。可以配一盒3个口味。18块钱一盒。它是有什么味道的？这是鲜肉的，这是绿豆的，这是那个榴莲的。啊，一盒几个？1盒6个。啊，那各2个呢就是76。好，嗨，今天我们是老式糕点吃，先来吃这个蓝莓的，这个一共买了2个口味。这个奶油可以说是非常童年了。它蛋糕胚做的也非常的老式。有一说这个还挺好吃。它就是不同的味道，上面加了不同的果酱。这是草莓的。我感觉如果它里面再多加点这种酱就好了，它就是口子上挤了一点点。这玩意儿是不是超童年？这个就是直接在吃奶油的感觉。哇，底下是一层淡淡的蛋糕胚，就是有一种在吃小时候的生日蛋糕。就是一股很劣质的奶油味儿。说实话，我感觉这玩意儿比酱多点腻。这个蓝莓肉，它外面撒的是那种椰蓉粉，它外面紫，现在像是梗啾啾的感觉。它这个蓝莓味特别浓郁，比之前那2个奶油还浓郁。有人说他们现在这种老式糕点做的都好好看啊。这个虽然是3个颜色，但吃起来味道是一样的。然后里面是一个那个蓝莓果酱。这个巨硬，这个应该放的有点久了吧？感觉这个不知道的还在吃百洁布呢，就超硬，很硬这个。这吃起来真的是咸口的，外面是一层那个苏打饼干酥。
这几个酥跟我之前买的这个酥一样，外面一点都不酥脆。这是肉馅的，这个我以为是脆的，结果它是就是很软的，姐妹们看到没有？它是有那种韧性的，然后就是这种的，像炒掉的，跟我想中不一样。就是后面是稍微脆点的，然后前面完全是像蛋皮一样的，我真的是醉了。还有这个酥好吃，哇，这个给我惊喜到了，哇，它里面好多酱。这个肉松小贝绝了，饼干是炒的，这蛋糕的奶香味还挺浓郁的。这个我以为是那个拔丝蛋糕，结果它一点都不拔丝。今天是一小半部分都踩雷了。好，接下来剩下的先慢慢吃吧。好，吃饱拜拜。